春天到了，在台东至本湿地附近的草地上，已经可以看到稀有鸟类环颈雉公鸟的现身。那它呢，又叫做雉鸟，也有人叫它野鸡或者是蛙虫。二三月就是它们求偶交配的季节。可以看到，有着一身鲜艳羽毛的公鸟，它们用嘹亮的叫声来吸引母鸟注意，春天来了，同时也要呼唤自己的春天。春天来了，想找个伴。环颈雉公鸟的叫声好嘹亮，整片草原就它最醒目。轻轻踏着优雅步伐，左看右看，看有没有粉丝被吸引过来。环颈雉公鸟好美，一身美丽羽翅，还有清亮叫声，全都是为了吸引母鸟青睐。叫声跳求偶舞嘛，然后当然在这个季节，它羽毛都换得很漂亮，光鲜亮丽啊。在朴素的母鸟之间，环颈雉公鸟格外显眼。二三月是它们的求偶交配期，高颜值可是公鸟的求偶绝招。环颈雉是稀有的保育类鸟类，喜欢生活在草原，有时候在果园或农地也会看见它们的踪影。用叫声迎接春天到来，这些漂亮雉鸟的春天也不远了。华视新闻陈君黄冠杰、徐一环，台东报道。